台湾客家话罗马拼音译本教材。本书是经验编写客家白话诗教科书，并热心推行嘅前辈方广成牧师。第12課客家俗語。1000茶唔當800獻，做三周當一工，三托四托，托到爛菩薩。太極拳世界多，日求三餐，夜求一宿。生無帶來，死無帶去，牛強出刺，謀了出蒼蠅。理想不離強，人邁注種田，目望注種人。